中美的军事较量呢，真的是比的是硬底气。那中国大陆呢，这个福建舰大家非常的期待哦，也觉得说即将要海试了。来看到呢，这个也是给布林肯面子吗？因为布林肯离开上海之后呢，4月29号哦，这个下午3点的时候呢，结果福建舰哈、哦、在拖船的牵引之下呢，离开了江南造船厂的码头。那之前也看到它的这些哈、哦、这个模型啊哈、哦，它的这舰载机啊，通通都上舰了，歼15啦哈、哦，还有歼35啦，空警600等等的哈、哦。我想问一下将军怎么看福建舰动了？哎，这是动了代表什么？代表最简单一个含义哈、哦，就他没有说他海试开始，因为海军来讲，他们海试的话，那个船上没有挂那个海试旗，那这是他没有挂海试旗，代表他没有海试。但是这代表最大含义什么？就是他西装完成了，就整个船西装完成。嗯、当然，中国很多军迷啊，他们这个被惯坏了。我怎么讲被惯坏了？因为中国军舰下饺子跟下饺子速度一样，大家就好，你还要更好，好你还要更好，对他这个很迫切的期待。那大家总认为说，哎，你应该在海军节海试啊，干什么的？就哎，一旦没有海试，就觉得说，其实这速度已经很快了。我特别我们拿这个美国这个福特号来比好了，福特号从它这个下水到整个西装完，整个总共花了5年多的时间才西装完，然后之后才进行海试。然后最后才交舰，这中间拖了10几年。那福建号能够从去年下水，今年就已经西装完。我跟你讲哦，这已经速度是非常非常的快了，1年多的时间就可以西装完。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船上面如果有5000个官兵，你想想你要几个马桶才？那西装就包括装马桶都在里面，都算西装。那你更不要说吃饭那个什么餐台啊，这些东西都是算在西装的项目。日常生活你就已经是这么多事情，再加上它是一条战斗的军舰，它必须要雷达，要各种管制，或者是这个安全措施，你都要装在这条船上面。那你想想看，这要多大的工程啊。那在这种状况下，其实能够1年完成已经是非常非常快的速度了。那这次来讲的话，我觉得它船移动离开码头代表什么呢？我们不能说它要海试，对不对？因为它海试旗没有挂出来。我们要很务实的讲，就是说，但最起码可以确定一件事情，它西装完了。那西装完代表说海试可能很快我们就可以看得到海试。当海试完以后会有一段时间，你海试出去要看船可以开多快啊，或者是说我要停车，对不对？要多久时间，要多少距离可以停下来，转弯的角度要多大，然后什么样的风力，什么样的浪，我可以在什么样状况下尤其是航空母舰，那船不要磕头，对不对？磕头就是上下摇晃嘛，因为我要放舰载机，船在什么可以顶住几级的风浪，我觉得这些都要测试，测试完以后回来要调整，调整完再测试。那我希望，当然我们希望说这么大一艘军舰，这么多的一个这个国之大器，当然要100%做到100%的安全以及测试安全，才能够正式的成军。这个东西是为期不远啊，但是我觉得我们也这个对于这种军舰也不能说操之过急。这个操之过急来讲的话，反而会到时候就变成说是这个吃不了热饭嘛哈，到时候东西没做好，反而会造成更大困扰。就跟美国现在福特号一样，对不对？它就是很多问题来讲，它都没有做好。它的这个中压交，它用的是中压交炉。那时候大家就讲过，福特号问题很多。它是什么？它是一个这种电的储存的设施。它一旦这个储存只要有一条弹射器故障的话，4条弹射器只要有一条故障的话，它4条都不能使用。在这种状况下，他只有去拆他的2号舰甘乃迪舰来紧急应用，因为他现在必须在地中海那边应付比亚的冲突，对不对？好，和俄乌战争，他必须要把这个福特号摆在那边，但是他这个设施又完全，他的中压交流又完全没有实现成功，就造成现在很窘迫的状况。本来甘乃迪号预定是今年可以完成下水的，但到现在来讲的话，他已经延后。所以计划延后到2026年，两年以后。但是我觉得2026年还很难看到甘乃迪号这个2号舰可以顺利的成军，可能还很难看到，因为它现在很多的桩都是我们讲台湾话讲拆霸嘛，就是这个你这个坏掉，我先把这个桩过去应急来使用，现在变成这种样子。对，所以呢，将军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以为这个福建舰还没海试是落后，没有，它速度可快了，不要被惯坏好吗？1年多西装已经是非常快了哈。另外再来看到呢，跟同样的美国也是有甘乃迪克号，它是福特号的2号舰嘛，结果就发现说呢，它常常怎样都还没办法下
水呢？因为呢，现在哈，他还要把装备呢拆给福特号，因为他常常故障了哈，所以他呢命运多舛。中国大陆这边哈，这个福建舰稳扎稳打。另外呢，这个美国你的卫星基地，你天天说什么中国大陆啊，侦察气球好危险啊，谁在那边用侦察气球？侦察气球哈，还看得到这一些吗？哈，你看到中国大陆可是有卫星好吗？中国大陆卫星哦，他看到了。你太空中心看得清清楚楚啊，飞机储存量看得清清楚楚啊，哈，诺福克海军基地也通通看得到。这个地方呢，可是有三艘美国的航母啊，两艘阿利伯克级的驱逐舰，但还被说有四艘呢比较难以辨识的军舰，它位在这个地方，其实是维吉尼亚州世界上最大的岸基海军的设施。好，那欧亚时报说，当然北京哦，当然紧盯你美国航母跟军舰。然后呢，这个呢叫做泰景四号零三，它其实是商业卫星，配备呢合成孔径雷达跟 AI 处理器可以辨识啦，哈，海上啦，机场目标，这商业都这么强了哈，军用的不得了啊！我特别讲这颗卫星哈，泰景四号卫星是今年年初发射的卫星，其实它只是一颗商用卫星，它不是军用卫星，它就可以这么高的解析度。为什么它可以有这么高的解析度呢？因为它用的是合成孔径雷达。这个合成孔径雷达跟 AI 技术不是很特别新的黑科技了。我们把刚刚来，我们把那个图放大一点，将军想要讲这个哈。这架飞机叫做 RC-135， 合成孔径雷达就是这架飞机前面这一块，来侧边这一块很明显。所以我们怎么去辨识 KC-135 电子侦察机呢？就是它有这么一块，这合成孔径雷达。我们以前的雷达哈，以前我们照相都是光学照相嘛，就是我们知道照相机都是光学，有光才能够照相，但是光学照相有它的限制，譬如说以前侦察机黑鸟啊，这些都是用光学侦测敌人阵地啊或敌人位置。但光学照相，如果说你有云的话，我就照不清楚了。对，或者是晚上来讲，我就没办法照相。合成孔径雷达就没有这个问题，它是用打电波出去的，这多波段相位阵控雷达，把这个雷达打出去，电子波打出去，回来以后，那利用电脑AI 合成以后，把它合成一个图像，所以它就不受天候的限制，它就可以随时不但可以不受天候限制，而且解析度可以很清晰。那这次来讲的话，我觉得最大的差别在哪里？泰景四号它是解析度更高，它解析度的话，就是说以前来讲也有这种美军 KC-135 也有这种雷达，但是它的解析度可能没有这么高。你想想看，它用 KC-135 来讲的话，你最多飞30000公尺高吧。那这个太空卫星在上百公里这么高的高度，它都可以把你整个海军基地照得这么清楚，因为这是它最重要一个基地。就美国来讲的话，是它这个你看它停的，它不管是三艘航母啊，三艘航母，所有的大型驱逐舰、巡洋舰都停在这个地方，被人家在太空之中看得一清二楚的，你不觉得说完全没有任何机密可言了？对。但是我特别讲这种卫星来讲的话，你知道卫星在太空之中，它不是随时看着一个点的，它会离开。比如说，以我们来讲，它可能24小时绕一次，它可能24小时以后才会回来。这时候要怎么样来搭配呢？就是说，假如我发现说，我一直看你，每天看你船都在这边，你就24小时，你今天船还在这里，明天还……那突然有一天我回来的时候，你船不见了，这时候我就开始可以用别的手段来掌握到你。当你到达珍珠港之后，我就可以用什么？就是我们前两天所讨论的5.8，对不对？我用5.8飞到40公里那么高，从高空之中，那个时候那种侦察机就是随时盯在你的屁股后面看。所以我觉得5.8这种无人侦察机跟这种泰景四号卫星来讲的话，他们可以连接在一起搭配来运用，一个是从高空做长时间的侦察，一个是说追踪一直跟踪的侦察，最后当然是交给更近的一些，比如电子侦察机啊，或者这种来做一个这个。当这些最后合成在一起的，就变成一个电子战的一个链接中心。我觉得这是将来未来作战，就是解放军为什么现在有一个新成立的第四兵种，叫做这个电子战的这种征收部队，他就全部在做这种整合的任务，提供将这些资讯提供给陆军、海军或空军来做打击、来做使用。将军的意思就是说，我先透过卫星呢去知道你这边有一些船舰在这边，但是呢，同时也有5.8，也许在上空在盯着你呢。我卫星离开的时候，我5.8持续看着你，然后你如果敢来我家门口的话，我中国大陆周遭也有预警机，也有这些卫星系统可以呢看得了你，捕捉得了你，难逃法眼啊。另外再来看
看到中国大陆军事底气越来越强了哈，那美国也是很忌惮啊，也很担心中国大陆武器哈，攻城略地等等的哈。我们先来看看呢，沙特我们知道跟中国大陆关系很好，但是呢，沙特现在哈传出一个重磅消息，也就是呢，沙特在三月的时候向西班牙购买了阿尔朱拜勒级护卫舰这一艘，好，它只有哈2400吨左右哈，价值21亿美元，未来四艘哈，还未来还会跟四艘从美国采购的滨海战斗舰来组合，成为它未来10年沙特海军的中坚力量。这件事情呢，就引发中国大陆网友怒翻了，说什么呢？啊，你不是本来说可能要买我们的052D 吗？怎么最后买的是西班牙呢？结果就传出来说，也许是呢漂亮国美国在从中作梗吗？因为本来啊要买这12艘的052D 嘛，结果传出来有美国在作梗啊，所以才转向了西班牙。哎，这确实应该确实是这样，没错了。因为从一件事情就可以看出来，他跟美国买滨海战斗舰，滨海战斗舰是美国要淘汰的，谁要滨海作战舰？他才做10年，对不对？他就已经要淘汰。大家知道这个新这个滨海战斗舰它的过程是怎么样？就美国它是护卫级的一种战斗舰，然后美国最早的那个就是跟我们成功级的是同一种波派里级的在驱逐叫飞弹护卫舰，它大概4000吨左右。那我们台湾来讲，就拿它拦阻来做成成功级战舰。你看多少年了？我们成功级战舰出来都已经20几年了，那派里级更久。那中间它为了取代派里级，它就这个叫做滨海战斗舰。那滨海战斗舰用了10年以后，它发现说不实用，它就淘汰掉。现在要做什么呢？叫星座级的护卫舰。对，所以这中间已经隔了一代了。滨海战斗舰它本来要卖给台湾，但是我们台湾大概有我们像我们这种人坚决它捍卫国家的安全，就不准国防部去当盘子，说不准买，不准买。对，所以它就卖给沙特阿拉伯。所以这很明显就是美国把淘汰军舰，把沙特阿拉伯这个当盘子卖给他们，要买保护费。对，那第二个我们讲沙特阿拉伯来讲的话，其实美国这种事情不是第一次干了，他经常干这种事情。蓝湖就对了，就像是像阿根廷有没有？阿根廷原来也想跟中国买歼10的飞机，后来他也放弃了，因为美国逼他说你就不能跟中国买。对对，后来美国卖给他中古的 F-16 战，还把他的性能改掉，让你不可以去跟英国打仗。阉割版。哎，为什么？因为英国跟他有仇，有马岛的问题。对对，有马岛问题。福克兰群岛。那美国为了保护英国，就把这种，因为如果说卖给阿根廷歼10来讲的话，就可以跟英国开战了嘛。对，他就可以去攻击收复这个福克兰群岛。福克兰群岛马岛。但是他就不准你跟中国买，他说我卖给你好了，那卖给你的飞机我有敌我辨识系统，你只要看到英国的战机或英国军舰来讲，你就不能开火。所以美国经常是干这种事情，这是绝对是受不了。就美国蓝湖，美国作梗啊。对啊，但是沙特阿拉伯也无可奈何了。对呀、啊，你在这种美国的这种在中东地区，毕竟来讲的话，它还是有它的霸权在，对不对？其实零五二 D 大家会讲说，哎，你沙特阿拉伯可能不需要这么大的军舰，怎么会不需要？当然是越大军舰越好。它有这个64个垂发系统，很厉害、哦。垂发系统你摆在不管是你摆在红海啊，或者是摆在波斯湾来讲的话，你不管是你的宿敌，对不对？伊朗现在虽然说伊朗跟你不是宿敌，伊朗现在不宿敌，但是以色列啦，对。以色列或者是南部的也门来讲的话，你有这种垂发系统都可以做这个地面的打击的工作，地面打击任务。所以这个驱逐舰052D 不是说只是做地面舰对舰的作战，它还可以做舰对陆的作战，也很重要。其实沙特阿拉伯这次不让他美国不让他买这个跟中国买052D， 其实我觉得对沙特阿拉伯来讲的话，损失是很大，尤其是花那么多钱就买了这种星座级的，不是买了这个滨海战斗舰，其实对他来讲是非常非常的不值得的。对啊，都知道说如果说可以选择的话，当然中国大陆052D 是非常棒的。那为什么不能买呢？就是有漂亮国一直施压嘛。那现在这个052D 啊，这个它很厉害，因为呢它有64垂发、24连装防空导弹，好，三连装的鱼雷发射器，光这个64垂发就已经吊打中东很多国家。它主要呢要防卫包括了南部的也门嘛，还有呢像是以色列，现在是也是有一些敌对状态，所以呢有这些052D 当然很棒，但是没有办法买，美国压力很大啦，说我怎么可以允许你买052D 呢？现在真的他向西班牙买了，那将军说真的是沙特很大很大吃亏了。那中国大陆造舰能力真的很强，因为呢我们刚刚说商业的卫星都能够把你美国这样捕捉成这个样子，那另外呢是商业
业的造船也很强。中国大陆船舶跟卡达能源签约，建造18艘全球最大 LNG 船。LNG 船很难呐、啊，要在零下163度的这个好、哦、这个都不会裂掉啊等等的哈、哦，这超级冷冻库真的是造船业当中的三颗明珠。哎，造船业哪三颗明珠？你知道吗？航母啊，航空母舰啊，跟游轮跟这个 LNG。考我对航母大家可以理解了，因为它还要舰载机还有雷达这些东西，这个游轮它船不能太厚，你知道太重、嗯、它成本考量对不对，你游客来我要很便宜，可是我又要很安全，又要让游客在上面玩得很开心很高兴，不管电脑或电子设施都要很好。那 LNG 船 难在哪里、嗯、它难在它这个冷冻的东西到设施低，到它把这个天然气要变成液化冷冻液化，那你储存在这边，你知道这个它这个船还要从赤道走到寒带，再从寒带再走回到热带、嗯嗯，所以热胀冷缩，热胀冷缩。对它，如果说焊接的技术不好来讲的话，焊接工艺不好来讲的话，就很容易破裂。一旦破裂，这种天然气一旦一漏，那就不得了了，那就整条船可能会爆炸或者是起火燃烧。嗯、所以 LNG 船是三大明珠，就是它表示说它这个焊接的工艺或者是船舶的安全性。这个比一般的这种货柜轮啊要提高很多。那我们特别要讲中国来讲，这个 LNG 船，它这三种船现在同时能够做这种三种这三颗明珠的船，就中国可以做得到。那美国来讲的话，很明显它已经落后，它的船舶业落后到什么程度？它现在甚至于前两天拜登说到美国五大工会开会的时候，这五大工会要求拜登要这个对中国的船只，中国做的船只哦，征收一种叫做货轮税。就是你这个船只要是中国制造船靠到我美国港口，我要特别跟你加收这个税收，你船越新我税越重，你船越到那船挣的这些钱来干嘛呢？来培养我们的复兴基金，复兴他直接明的讲就复兴我美国造船业的基金，培养人力啦，这个建造船屋啦，建造基础设施啦，培养工人啦，做这些基金，他跟中国收这个，就有一个国家看到发财机会，韩国三星重工啊，他觉得哎，你美国如果说要制裁中国的这个造船业，我的机会来了，造船业会被打压上去，韩国赶快去投资他的造船业。当然从中间我们在过程之中可以证明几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中国造船真的是那种速度以及它的这种质量来讲都有很大一个创新，第二个我们可以证明说美国造船业确实是很落后而且很没落了，在现在这种状况。嗯，对，所以呢你啊哎，我们又讲到好像当年的大清帝国，你很担心外国的商品，现在中国大陆造船强，然后呢中国大陆的这个高科技也强，手机比亚迪造船通通都吊打你美国，那你美国担心了半天，要筑小院高墙又要课关税，哎呦，川普打了半天也没有呢赢嘛，你有多大效果呢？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